速轮，看看速轮。速轮，这是尺寸1的，发电机也是尺寸1的，量子也是尺寸1的，护盾也是尺寸1的，武器导弹，1、2、3、4，22的导弹，啊，导弹挺多呀，武器3个，3个还是3的。找出来看看。Welcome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速轮。Welcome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Please visit us again. Your vehicle has been 机库灵器。机库灵器。谁扔了一个换水瓶？啊，这不正在招吗？我先出。哇！我操，这个样子还是挺好看的，跟人一比还挺大的，有点古老的气息，挺好看的。我操，跟个变形金刚一样，是吧？跟个变形金刚一样，迎面扑来复古的气息。还弄个西安的颜色，怎么跟那个甲骨文差不多模样？哦，区别在这里。我操，这是什么东西？气闸。哦，这是走进去的呀，是吧？这么先进，这个风格迥异，我怎么给我整不会了呢？这怎么？哦，驾驶舱呢？这电梯是这电梯呀，这是几层呀？这是驾驶舱，中间还有一层呢，中间是货舱是吧？这中间是货舱应该。这是什么？这是个桌子吗？哦，这还有个床。哦，这有个洗涮间、淋浴间。哇，这还有个厕所，这是干嘛的？哦，这是门。这是生活上的，待会出去展开看一下。这是顶部的，这是什么东西？
这风格迥异呢。这装啥呗？开出去看看。我靠，怎么这个样？哦，是这个样子。好家伙，这个样子，跟个变形金刚一样。那我怎么出去？是这样走吗？哦哦，哎，哦 S， 我操，哎，我怎么撞掉东西了 ？W 是上 ，S 是下。不好意思，我先维修一下。我先维修一下，不好意思。啊 ，W 是上 ，S 是下，这个船操作。那我得哦，我得先把它转过来。哦，得先把它转过来。哦，这样就可以了。哇，这个红的挺好看的。哇，挺帅的这船，这船挺帅的，不错，这船挺帅的。我好像黑市了，那满速是多少？1156，再加点力还能在1156，看能变形。哦，把起落架N 点能变形。等一下，缺个亮层的点。量子没什么区别。驾驶舱跟西安的那个手柄一样。啊，这个视野真好啊！这个船的视野真好呀。3个S3的武器，应该是可动的吧？哎，不是可动的。26发背杆。还能变形呢？那起落架。
然后就收起来。啊，屁股后面变形。它这个转向不怎么样呀。看看细节纹理。啊，它这个机翼挺好看的。挺帅的这个船，还有别的变形吗？看看，没有了。啊，看一下导弹，导弹挺多的，这个只能3连发。那从哪打出来的？哦，从这几个孔里面，从它机翼上这些孔里面打出来的。从这些孔里面。一下能射3发。那飞起来就挺好看的。这是受气企鹅架的。哎，怎么有 bug 呀？切不了视角。它的货舱是悬浮的，是吧？哎，它的货舱在哪？哦，它的货舱就是这几个，就后面这几个跟个莲花一样的小东西，这些空里面应该就货舱，万路的货舱。我去个地面站装点货看一下，去个地面站装点货，去待满吧。看到买点货。看一下大气内的那个飞行。该那个哇，这个量子是特殊的量子吗？141，141哪去？啊，SCD-1。
这视角真好，这个视角不错。这个才像外星船的。这船的视角真不错。看看它的灯亮不亮？灯从哪里？看不出来。那船不好降落呀！啊，这是灯。那个降落，它得先。那起落架在下面，它得倒过来降落，得这样降落。降落有点难。啊，是 S 对 S。这个船降落有点费劲啊。他写的西安文字。哎，这是出口。随手关门一下。这个船还是挺帅的，这个船。哎，那个船也很帅的。买货的地方。再买上货啥呀？盖塔克素罗，买点金呗。它是哎，这多少 SU？ 能买？哎，等一下，忘看多少货仓了。不接受此类货物。不能买金哦，库存低是吧？刚玉大量库存。啊，就6个 S 货，6个货仓，1、2、3、4、5、6，就6个货仓。它就6个货仓，要买6也满的也可以。就6 SCU 的货嘛。那买上货啥？应该就是他装的那个凤梨，那个就是他的货仓，就那个跟小星星一样的夹着的。这船，这个新手船是挺大的，感觉它竖起来好大呀！啊，就是这里，看到没？夹到这些外露的货仓，外露的货仓，哦，这 ESU 直接能搬起来呀！搬不动了，搬不动。1、2、3、4、
3、4、5、6个SE 的货子，就在这外面。哇，这个船好帅呀！帅。新，爱心，对，帅。新。哎，这次它价格卖的挺便宜啊，这个爱心船。不过6的货舱也不便宜，我就帅。看中层能看到货舱。啊，中层这样展开，让它看不到是吧？哎，我上去展开一下，看看什么样。待会儿我看一下李斌皮肤啥样。它这个是落地状态是 W 是往上 ，S 是往下。你给自己调，你自己调一下那个方向才行。我在记库的。货箱都外露的，那个船也很帅的。量子多少？2900吧，大约。现在展开状态，我看看下面是啥样。推下中层看一下。这里有个在干啥？这干啥用的呀？这有个床，洗手间。隐藏的厕所。那展开和不展开一个样呀，这个内部空间没什么区别。还有个逃生舱呢，这应该是逃生舱。哦，这个是配件箱。哇，这是什么玩意儿？装备箱吗？
哦，这是装备箱。哦，这放装备的呀。有 bug 不能用吗？有 bug，放装备的。哦，放上了。应该放手雷，这是放枪。那可以啊，装备齐全，功能齐全。这西安科技，这是放配件的。没其他好看的。它货仓都是外部的，货仓可以拿下来。6个货仓。6个 6 SC 有一个，是吧？去看看黑金皮什么样的，看看黑金皮肤。看看李斌皮肤什么样。感觉目前外星船里就这个船帅，这个船最帅。目前能飞的外星船。叫马卡。看医疗床，还有 bug 吗？又卡医疗床了吗？往前进一下。看看李斌皮肤什么样。小刀，小刀不升了吧？因为小刀能装东西啊，它能还装个那个，装个开着盖还能装个小矿车呢，单人的。
小刀更实用一点，我感觉小刀更实用一点，这个船就帅就好看。它6个货舱，6 SU 的货舱，但是现金的话是65美刀了，目前。信用点的话好像70美刀。不过它现在有个 LTR 资格包，一个72点，哎，游戏怎么崩了？单人矿车能塞进去，它还有加油口嘛的。不说就速了。哎，怎么还出现这个没鼠标的 bug 了？哎，不是这个点的 bug。第3人称8回。这个船比较有逼格，我觉得目前设计里就这个能飞的外星船里面，就这个4轮最帅的，比较有外星的风格，还有点。有点星际电影的风格，那根本走错路了。
stop. From all of us at Microtech, welcome to the New Babbage Interstellar Spaceport. 这么多人， Welcome to the ASOP. 按他 Welcome 的保险 to 时 the 间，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Microtech, the Empire's leader in cutting-edge technology, where creative innovation meets innovative creativity. Please visit us again. Goodbye. 盖塔克斯， Your Yeah, insurance when claim From has all of been us at sent. Microtech, welcome to the New Babbage Interstellar Spaceport. Thank 加了 you. 速还有1分钟。 From the best in shopping, dining, and entertainment, be sure to visit New Babbage's renowned promenade. 西安的船， Be sure to explore all New Babbage has to offer. 哎，那 Whether 个 it's the 那个 latest 车，哦对，那个 cutting-edge 车不同是， technology Please or the visit us beauty again. of our award-winning Goodbye. gardens, 它 this 毕 is 竟 just 是 tomorrow 定位就是 and 个 a 新 lot 手 going 船， on today. 定位就是个新手船。哎，不能改。哦，这些保险丸，没保险 Remember, your belongings belong to you. Keep a careful watch on all personal Welcome items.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For the latest updates on ship availability and gate assignments, please use one of the 哇， conveniently located 保险完了吗？这么快？ Please visit us again. Goodbye. 换上个礼宾皮是 Be sure to visit Wally's Bar At on the all? promenade. Only a quick ride on the Metro Loop. 哪个是礼宾皮？这个是。这个是礼宾皮。6金涂装，看一下。 Remember, your belongings belong to you. Keep a careful watch on all personal Welcome items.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Your vehicle has been. Please visit. 看看这个，这个。这个皮，怎么感觉没什么区别？这个皮，这个礼宾皮，跟原色，我感觉跟原色差不多呀。也是改过呢，改了吗？那皮，那皮装上没有啊？刚才是什么颜色都忘了。刚刚是什么颜色的皮忘了？那装上没装上呀？好像是装上了是吧？现在是发黑的。货舱，货舱在这里，这就货舱。一共有6个 CU 嘛，一共3个角嘛，一个角2个，
外露的货舱还是？它驾驶舱在最上面。里边皮是那 Where 个 creative Welcome innovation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Please visit us 换 again. 个白的看。 Goodbye. ready to upgrade? Located in the plaza, the factory line has all of Microtech's latest offerings. 蓝的，看一下蓝的。 From the best in shopping, dining, and entertainment. Welcome to the Be sure to ASOP visit Vehicle New Retrieval Babbage's System. renowned promenade. Your vehicle has been. Tired of travel? Why not rest at the Denver Incredible Accommodation? Located downtown, luxurious Sapphire Drive. 哇，蓝的怎么花里胡哨的？感觉还不如原色的好看，是吧？感觉它原来的那个，这个有点成大理石的颜色。感觉还不如原色好看，这个有点花里胡哨。那，算了，我家不能切第三人称的。 看看白的什么样。里边的看过了，就黑不拉几的，感觉跟原色差不了多少。我感觉还是原色好看，看看白的好看。感觉原色就挺好看的，就是它本身那个颜色也挺好看。 Welcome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Remember, your belongings belong to you. Keep a careful watch on all personal items. Please visit us again. Goodbye. Microtech, the Empire's leader in cutting-edge technology, where creative innovation meets innovative creativity. Welcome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哦，这白的应该不难看。 Please visit us again. Goodbye. Looking for a good time? Be sure to visit Wally's Bar at the Promenade. Only a quick ride on the 这 metro. 卡了吗？ Welcome to the ASOP Vehicle Retrieval System. Vehicle selected. Your For the vehicle latest has been. updates on ship availability and gate times, please use one of the conveniently located terminals. .这个白色的，也差点意思呢。我感觉还是原色的好看，我感觉还是它原色皮好看。还是原色好看。 就这样了。